如果你有被选上，他就会传简讯给你，就说哎、欸，你可以来排队。哦。但是去就是收啊收啊吗？像回收的那个。一起做资源回收。往里面一翻，竟然是 Made in Italy、哦。真的吗？对，这是意大利做的。Made in Italy。意大利做的。我们现在来到了那个 Spring Street 这边，然后我们要去 The Green。对，今天头发好卷哦。好，今天穿的其实蛮复古的，但是因为太冷了，所以搭配好的衣服，最后还是搭上那个外套，然后跟围巾，所以大家可能觉得我每天都穿的超多。现在来到了布鲁克林的 Supreme， 就是我老公的爱牌 H 的爱牌。这里面装潢超特别的，我会秀照片给你们看。然后他又买了一大袋，进来就很难出得去，因为太好买了。而且你说刚才这边 JPG 这边都还有，对不对 ？JPG 的联名帽 T 什么都还有，超棒的，大家可以来这边逛哦。现在逛的第一家店叫做诺亚，这个是诺亚方舟的诺亚。然后嘞，这家店怎样？它是 The Green 之前的设计师出来自创的品牌。哇哦！然后云就是余文乐最爱，余文乐最爱。对，然后它的经典就是那个十字架的 logo， 超帅的。你刚买了什么？刚买了一个帽子，还有一件帽 T 对吧？还有的帽子啊。哦，哎，帽子立刻换新帽子哦，帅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崔咪，我是 Homie。我们今天呢，要纽约必买的潮牌是什么？对，你觉得是什么 ？Supreme 啊，就是 Supreme， 就给大家看，就是这次纽约之行的战利品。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哪有什么秘诀？我们这次会介绍三个品牌，一个就是当然是现在最红 Supreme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叫做 Nova 诺亚，然后另外一个叫 Palace 就是号称是英国的 Supreme。对对对，它其实它跟 Supreme 一样，都是那种滑板风格。然后每次商品一上架，就是很多人排队。所以我们之前去东京的时候，你也是狂买的。嗯，对，东京。但东京真的贵很多，对不对？东京真的很贵，没错。因为日本的东西它是要加税啦，然后加上这种品牌在日本买是没办法退税的。对，那国要加税，但是加完税之后还是比日本便宜太多了。那我们就先来开箱这次的战利品。Go！ 我们这次买了非常多的帽子。对，去 Supreme 一定要买的就是帽子。介绍一下这次买的战利品。先由你介绍好了。你这一顶好特别。好，这一顶呢是绒布的 Supreme， 然后我觉得它颜色超好看。干燥玫瑰的颜色。点开好，就是我要这一顶。为什么它颜色就是很女生的颜色？但它就是不是那种很 pink 的可怕的粉红色，是干燥玫瑰色。然后前面就是一个非常好看的一个 logo， 就是他们家的招牌的 logo， 这样女生戴我觉得非常好看。那我这一顶，它这个材质非常特别。有点像那个风衣吧，风衣的材质，然后它是荧光的，就是银色的，然后旁边就绣 SUP94 就代表 Supreme， 它是1994年创立的，然后后面就是绣一个 Supreme 的字，这样就是它虽然没有那个 Bus logo， 但是它的材质非常特别。然后来介绍这次买的帽子吧，这个就是大家最想要的经典款，就是黑色的，只要黑色的 Bus logo 的帽子，去就是 show up show up 帽。它这边好特别哦，你看它这个网洞的地方，它有做一个，这种叫做五分割帽啦。因为这边一个嘛，然后这旁边两片，中间两片，这经典的叫五分割帽。然后旁边都一定会有透气孔，只是它这一款的透气孔有特别加大。等一下会看别款，别款透气孔就没那么大。然后前面是用米色系的帽檐做拼接，其实这个做法是很容易，很多设计它都有这样的设计。然后后面是皮扣，这皮扣的帽子是很多人都想要收的，就是每次有皮扣啊，大家就想要买。那皮扣相对而言，它的价钱也会比较高一点。这款大概在台湾市售大概3500到4000啦。对，那这次也是原价入手。原价入手，在纽约原价入手。原价是$54。对，那在纽约买的话，它还要加个城市税。加税。对对对，然后因为你还会刷卡吧，所以大概会加了多一层。经典款。然后还有这一款，这一款就是我们刚要离开纽约的那一天，它刚好最新上市的。那它的材质非常特别，是有一点
网状运动材质。对，但它是挺的、哦，它不是塌塌的。然后它全部都是满版的 logo， 超帅，超好看。戴一下给大家看，满版的 logo。然后我们有买红色跟黑色，然后红色被朋友抢走了，马上被抢劫抢走了。然后你说分享什么？就是我们第一天去到的时候，我不是第一个哦，因为第一天 Supreme 很特别，就是他每个礼拜四都会发售新品，然后我们刚好就是到的是礼拜三，然后就很兴奋说，哎，一早就要去排队这样，然后就设定闹钟，一早就冲去。对，结果呢，就看到哇，已经那么多人排队了，那我们就默默排到最后面嘛。他说我们可以排队，然后就被那个 Security 说，哎。你有没有约这样？对，然后我们就傻眼啊，什么要约？还预约？对，然后他就说要先预约，然后后来就稍微做一下功课，因为网络上的资讯就是说礼拜四发新品，然后去排队，就这样而已，就结束而已。然后说每次都排很长，我后来就稍微上网做一下功课，然后他是说，因为之前排队啊，发生那种打架事情，哦，对，因为很多人就说我想不到这个东西，对，然后就打架，所以他后来就变成取消说你要先上网登记，他是礼拜四发新品嘛，他好像是。礼拜二的中午，你就要上网登记，然后登记之后，如果你有被选上，他就会传简讯给你，就说，哎，你可以来排队。但是他最贱的是，他每周的排队的地点都会更改，所以你等上一周在这边排，你下一周要在另外一个地方排。可是他不是同一家店，怎么会在别的地方排？不同的路口啊，那个人可能在这个路口排，下一个在这个路口排。是你妈的路口。他就是变来变去，对啊，因为他们不喜欢人家拿他的东西来炒卖。可是通常买来也是靠炒卖，太难买。对，因为买一个几乎都可以卖两三倍，对，它的单品就是卖两三倍。然后还有这一顶入手的，它很像那种小学生雨衣的材质，泼水的。对，然后上面有那个有加工，你有看到？泼水，很像下雨天对被雨淋到，这是那种雨衣的概念。小学生帽，帽子大概就这几款。然后这次也有抢到一个这小包，它的那个包包也是每次上架就是会秒杀的，最新推出的，很小很小的包包，然后一样有 bus logo， 对，然后就是比较类似出国旅行会可以带的包包。然后接下来就来分享衣服，我就坐在旁边好像标本。好，那介绍你的衣服，这个也是新的衣服，来介绍一下你这件啊。我站在这边给你介绍了，你讲。这个也是这次最新入手的衣服，电钻T，台湾水电动，水电动阿贤呐，阿贤短T，对，阿贤滚边，阿贤滚边短T。然后这次买到最骄傲的就是这个，骄傲什么？对，这是跟那个胸表的耶 ，JPG 胸脯钢铁，对 ，JPG 联名的帽T。你那个不买整套？刚好，你这是在那个，这个是在布鲁克林的 Supreme 买到的。原价多少钱？原价228块，228美金，大概还没加税，大概6-7千吧。然后这炒卖价也是破万。拽哎！帽T，它帽T的质感都非常的厚，真的跟一般的那种帽T不一样。里面还有加绒，穿这件应该超暖的吧？对，超暖的。对，然后短T。这个小天使的短T也是很抢手的单品，然后还有买到一件，这个是三月开季出的第一周的商品，它带有点情色啦，是蛮情色，对，然后蛮有那种欧洲的画，对，欧洲的那个名画，然后它就写 Supreme Fine Art， 就是艺术，然后还有买了一件很酷的，是我家买的。它是很特别的砖红色，结果买来觉得很像那个消防员，消防员那有穿这个啊？对，然后它是那个防风的风衣裤的材质，然后它就这边简单的左脚有一个简单的 logo， 对，会发光、哦，对，会反光的 logo， Supreme， 后面就是它一个口袋，也是满版的 Supreme。然后它里面设计一个小小的暗袋，我不知道这要干嘛。保险套，有可能哦。趁大家刚刚放保险套，色色的。好，那 Supreme 的东西介绍到这边。好，接下来是第二个品牌，叫做 Nova， 就是诺亚，诺亚方舟的那个诺亚。然后它的设计师就是从 Supreme 出来的设计师，然后它的经典的 logo 就是这个十字架。那这一顶是它这一季最新出的单品，特别的格纹布料。它有出西装那些，对对，这个它运用到了很多的衣服，例如它的西装啊，然后西装裤，
然后再看，对，老帽，老帽的吧。然后还有买了这件，这个也是非常抢手的单品。它的材质其实跟 Supreme 很像，对，就是、因为它里面也 是后放重的，对对对，后放束的那个帽体。比较有名的名人在穿的就是余文乐，余文乐很喜欢这个。余文乐，对，穿这个可以去吃华嫂。Nova， 对 Nova。第三个品牌就是号称英国的 Supreme 的 Palace， 然后这次 Palace 我买了超多的东西，不过全部都卖掉了，卖掉了，都被朋友抢走了。是抢走吗？还是卖掉？还是卖给朋友？都卖给朋友抢走。Palace， 英国的。这件是怎样？走扶梯的概念。这一件叫做伦敦罗马，因为伦敦好像这边伦敦罗马，伦敦哦，后面是罗马没错啊。那前面用伦敦，它竟然用一个电梯，电梯，电梯向上的感觉。对，电梯，真的电梯，对，好妙哦。这一件也都秒杀了，就是刚好去本店的时候有看到，然后还有买到一个超帅的包包 ，Paris 的经典 logo 就是这个三角形。像回收的那个，一起做资源回收。不是不是，它不是回收，它是一个数学的三角形。哦，数学对，它是一个特别的三角形。嗯，三角形中的三角形。小包，超帅的，它有那个。这个价钱大概多少？大概两三千吧。两三千吧。对对对。它质感很好哎、欸。质感很好。然后它里面好多可以吸哦，然后袋子上面也有它的刺绣的 logo， 刺绣的 logo， 它可以当腰包，也可以当小包、嗯。然后它是那种反光，也是反光的材质。对，然后里面都是这种防水的材质，很帅。然后前面就是一个很经典的三角形的 logo， 印刷的。对，它为什么可以当腰包？因为它后面有一个这样的设计，你看它的袋子可以这样穿过去，所以它可以这样子使用。接下来就要，然后我们这是在纽约还买到一个限量的东西，就是在纽约那个 SOHO 的 GUCCI， 它其实非常值得去逛。它弄的，它其实是前身是那个老的工厂，老的工厂，然后它就整个改装成那种整个是很像生活式的 GUCCI 这样子。它不只是一个卖衣服的地方，可能我们在台湾看到的 GUCCI 专柜就可能就只有包包，像百货公司那样而已。对，可是在SOHO 的 GUCCI 它是弄得很像一个家的感觉。你走进去之后，它是一个很大的图书馆，然后你可以在里面就是翻书看书。它不只是要贩售你衣服跟鞋子包包而已，它是贩售你一个整个一个居家的一个概念。它那个是就是全球唯一的GUCCI图书馆，很棒，我觉得真的很棒。对，然后它那边还有卖一个这个限量，我觉得我很喜欢，我就买了。地址叫做63号的 Worcester GUCCI 这样子，它是他们的地址，所以它在这个地方出了一个这样限量的一个包装，它有出一个袋子。这次买的一个购物袋。但这购物袋其实大概多少钱？四千吧，三四千，大概三四千块。然后 H1 是觉得很不值得，就它的很薄啊，因为它的布料用的真的非常的薄。可是觉得很薄的时候，往里面一翻，竟然是 Made in Italy、哦。真的吗？对，这是意大利做的。意大利做的。对对对，所以它值这个钱。没关系啊。好，它是意大利做的一个购物袋，但是它。皮很薄，对，但它就是我个人很喜欢它绿色乘以红色，他们的经典配色这样子，然后加上这个，我觉得很好看，所以我就买了。他还送我一个可爱的报纸，介绍这一次好像我们在上海有开店吧，所以他就有送我一个像是宣传的报纸这样子，可以让我之后拍照的时候用。好啦，希望大家喜欢这次的分享。然后每周三跟每周日的晚上9点钟，我们都会有新影片，记得订阅我频道，拜拜。